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Andy K， 很高兴又和大家见面了。我上一个视频有分享了有关我原生家庭如何的不完整，而造成我迷失了自己。在我的性格上，我变得很自卑、没自信、没有安全感，不知道我活在这个世上到底有什么意义，及我自己本身的价值何在。这在我往后生活上各方面都有很大的问题。我在学习上不能够很认真，不专心，只马虎了事，凡事只求一知半解，没有精益求精。然后在社交生活上只求讨好人，来获得别人的认同，这根本活不出我自己，也不知道自己的才干天赋到底是什么，不敢有梦想，不敢有愿景，因为认为自己的命就是这样。所谓有一句话说，命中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。当时我很认同这一句话，觉得自己的命就是不好，不可能会成功。就这样懵懵懂懂活了一大半的人生，都没有真正去追求自己想要的，或者知道自己想要的是什么。对自己其实也不相信这世上有真正无私的爱。记得自己的第一次恋爱，当有感受到被爱，整个人真的是信心满满，觉得人生充满了希望，然后会想尽办法去取悦对方。可是到最后，当发觉对方不能给予我需要的爱时，就会很懊恼，甚至怀疑是自己条件不好，不配。这也是因为自我形象低、自卑的因素，而造成我选择了离开。因为我找不到真正可以让我快乐的爱情。我也有讲过，有几次的恋爱都因着我的自卑、我的不自信，所以无疾而终。就这样，我寻寻觅觅，可是表面上看起来我好像有越来越坚强，而且也给人家看不出我是那么的自卑，但是实底下我内心还是自我形象低。我认为自己只要做得比一些人好就可以了，不必做得最好，就是没有要求，对自己没有要求，发觉自己是活在别人的眼光里，在别人的要求下。当人开始懂得欣赏我，懂得使用我的才干时，我就信心满满，甚至能够全力以赴去做好自己。可是如果没有人认同我时，我就不懂得如何是好。这真的是不知道自己价值何在的一种。有时讲起来，我真的是很无知。我不知道我的人生是可以靠着自己的努力和改变而得以翻转。我以为我的命就是这样，甚至过后我相信了神的存在，但是我还是有个错误的想法，认为只要我祷告，尽量表现好自己，不做坏事，上帝有一天就会忽然间改变了我的命运。你说是不是很好笑？但这就是我真实的想法。所以
我就是这样迷迷糊糊、糊糊涂涂的过了一大半，我的就这样，直到2年前，我的生命来了一个大反转。到底是什么事情让我的生命有了翻转呢？让我下期才揭晓答案。我们下次再见。